辆机车骑士刚过马路，没想到经过银行旁的一棵大树时，突然刮起一阵强风，下一秒树枝就应声断裂，不偏不倚砸中陈姓女骑士，画面相当惊险。机车倒在路旁，远警在现场指挥交通。事件发生在新庄新树路上，由于北台湾天候不佳，刮起强风，吹断树枝，害惨无辜骑士，造成骑士手脚擦挫伤，所幸送医后没有大碍。而狂风暴雨也席卷中台湾。彰化八卦山天空步道附近有一棵约10公尺高的大树突然倒塌，横躺在双向道路上，阻断交通。城管处晚间派人到现场将树干锯断，进行清除作业。警方也在现场拉起封锁线，指挥车辆改道。今天下午5点多，一阵狂风暴雨那造成挂山路的路树倒塌。那我们已经紧急的请派出所协助，那先把道路两边先做好安全的阻绝设施。近日天候不佳，强风豪雨不断，一天内就发生了2起路树倒塌意外，民众出门一定要多加留意。记者新北彰化综合报道。